这湘菜就要吃这么实惠的，这么一大桌只要68。就在芙蓉广场这边的香水窑，配珊瑚椒味的果鸭，苹果嫩仔牛肉可以2选1，丝炒素翅，大盆花菜、花生米、萝卜条。套餐里面还有茶水卤蛋里脊，果鸭切块大小适中，肉质紧实，有珊瑚香味，真的很香。苹果嫩仔牛肉香味惊人，刚来开口真的很下饭，菜是爽口，一点不油腻。这餐啊，比这么一大桌啊，真的很实惠。选择这里用餐的人真的很多，想要吃品质湘菜，左下角抓紧去囤。